这是一块海绵，它的空腔内存在着3000个大小不一的房间，每个房间里都住着比米粒还小的帝王和古虾。这个虾国是由一只能够生育的虾后所统治着。虾后有一个特殊的能力，它能释放出一种化学物质，这种物质可以抑制其他雌虾的生育能力，这样整个王国的控制权就会掌握在虾后手中。在这个王国里还存在着等级划分，那些没有生育能力的雌虾就只能被迫成为王国里的清洁工，而有些长着大钳子的雄虾则会被培养成虾兵，保护着王国以及虾后的安全。在面对巨大的天敌时，虾兵们就会赶往前线与之抗衡。当前方正在激战时，一只击沙蚕却从后方趁虚而入。击沙蚕修长的身形可以在海绵中穿梭自如，失去了虾兵的保护，雌虾们就会面临着巨大的威胁。虽然无力还击，但他们通过敲击海绵向前线正在作战的虾兵发出求救信号。收到信号后的虾兵会迅速返回作战，面对如此强大的敌人，他们会直接释放出自己的杀手锏。他们用力挥动钳子，形成一个气泡。当气泡受到海底的压力时，会瞬间发生内爆，爆炸中心的温度会高达4700摄氏度，而爆炸产生的冲击波会直接打到击沙蚕的身体上。利用这种恐怖的招数，击沙蚕会被打得落荒而逃。而在前线作战的虾兵也会使用这种方式对付海星。面对强大的冲击波，海星也只能另选其他的捕食对象。王国在虾兵的努力下最终取得了胜利，但虾后却意外驾崩了。失去了虾后的统治，雄虾们开始争权夺势，而雌虾们的身体也开始慢慢发育。当发育快的雌虾成熟时，一个新的统治者也将诞生。跟上任虾后一样，他将继续释放化学物质，继续抑制雌虾的生育能力，从而掌握好王国的控制权。